这个老六又来摆摊，要不要鱼啊，老板？海鱼10块钱。不相信，我绝对诚信。你还整上单压了？鱼在哪里？鱼在水里边，我朋友到时候带我去，肯定能钓到。你看，这都是我钓的。你问的女人这鱼这么大条，谁会觉得？看来大姐知道不能贪小便宜，天上不会掉馅饼的。那不信没有办法了。去找一个有缘分的老板吧。要不要约哥？10块钱，今天就接2单哈，2单就不接了。你都没有看到鱼来一条。所以说咱们就来的就是这种盲盒的刺激吧。隔壁的大姐见状也想要2条鱼，你看这个姐都要，她都相信我。那您来1条。不能，一人只能来1条。这个大姐也是很痛快，让老六成了一单。好了，姐，我们走了哈。他们都以为我是骗人的，这个姐比较信任我。要不要鱼啊，姐姐？不一定什么鱼，10块钱1条。不是小的，不小，最少1斤，10块钱。行，你要1条是吧？来，那咱们加个微信。海鱼啊？对，海鱼。真的是海鱼啊？真的是海鱼。您吃过这个东西，您到时候一眼就看出来了，绝对不会糊弄你们。在大姐的再三确认下，也有了1条。好，那这样我就给您调了啊，等我消息好不好，姐姐？好，拜拜。成了，走吧。哎，这个天儿不太好，咱们抓紧时间。今天用这根直柄的蓉2。哎，老毕今天用新杆子呀？那当然了，新的一年新杆子肯定得安排上。我这根直柄的蓉2就很不错，碳纤维一体成型握把，提升感度也更加轻量化。Spiral Scar 技术让杆身更有强度，不管是海水还是淡水路量，能适用各种场景。即使用小饵也能鱼给口的时候有清晰的感觉。啊，这杆子看着是挺贵的。放心，不贵。品牌方趁着年前给这款杆子开试用体验专场，我试着一点链接就抢着了。这可是原价上千的杆子呢，现在可以薅羊毛直接上手体验了，用起来确实惊喜。想体验的兄弟们，我还和官方额外争取了一大批同款利玛诺荣光2代试用名额给到大家，让大家也试试好杆子。申请体验的链接我放在评论区置顶了，链接还在，就是还没抢够，没有特殊门槛，数量有限，先到先得，大家抓紧年前这波机会，年前最后一批货了。好，收拾咱们给老板们钓鱼吧，走，抛出今天的第1竿。这个老六不钓鱼怎么回来？换地方，刚才那个点没有鱼，这个地方看着不错啊，给这儿来1竿。哎，你怎么蹲下了？累了呗，没有口。既然老六钓不到鱼，那就给大家上个节目。俩在干什么啊？你钓不到鱼，还不让我们娱乐一下？哎，来了啊？哇！稳住，一定要稳住。又多了，我服了。老六，你也来钓一个，说不定就中鱼了。就这样。对。快钓鱼吧，别玩了。还要。哎，中了。老六还是跳舞能中鱼，你接着跳。哇，不是 GT， 这是石斑，这条是石斑。来，怎么这个力量又不太像石斑呢？这什么石斑？这不 GT 吗？上来吧。我以为是红友或者石斑呢，这一看这个力量这么大，肯定不是。一条上了一个牛港，我再来1竿。哎，中了。又是 GT。你看这玩意儿不大，力量可不小啊。这老六说要让我体验一下。脱了。怎么我一上手就脱了？一定是老六的问题。这老六决定换个地方，看看钓个别的鱼。走。来了。哦，中了。这个鱼这么给面子，我说老六，你赶紧的，别让跑了。直接飞上来。可以啊，一天挺劳累呀。到最后了，上一条鲳鱼，来看看今天的鱼货吧。这是一条牛港，一条鲳鱼。你别说，这俩鱼挺像的啊，是啊。走吧，给老板们送鱼。来，姐，您挑一下您的鱼。冷，今天下雨，你挑吧。你看你喜欢哪一个？我可以要再大一点吗？可以啊。哇，谢谢。是吧？咱们做的就是诚信经营。您自己拿吧，拿这个。我要这个好吧？好，可以。不客气，那我走了，安姐。拜拜。我直接放这儿吧，我跟他说一声。来。行，那我就先放这儿了哈。我跟那个姐说一声，姐，这个鱼我给你放这儿了哈，您到时候记得过来拿。好了，走，下班。